朋友们，大家好，我是陈海霞，欢迎来到岁月安心站。您在美国银行里存着美元吗？是不是觉得钱放银行，有账户有密码，就跟进了保险箱一样万无一失？但您可能想不到，就在不久的将来，只因为几个您习以为常的小操作，账户里的钱可能一夜之间被冻结，甚至被一笔笔罚款，直到把积蓄罚光。以为不偷不抢钱就安全，大错特错。今天要揭露一个关乎钱袋子安全的紧急真相。从2026年4月1日起，美国将实施一系列全新的银行账户管理法规，其中有5种过去很多人可能都做过的操作，将被列为严重违规，面临空前重罚。如果您或家人有美国银行账户，或平时有资金往来，却在不知情的情况下踩了这些雷，那这些罚单真的会让您欲哭无泪。这绝非危言耸听，而是已尘埃落定，即将执行的全新金融监管政策。不想让辛辛苦苦攒下的血汗钱因为无心之失无声蒸发，不想因不了解新规蒙受巨大损失，那今天的视频您一定要从头看到尾，仔细听好每个细节，这直接关系到咱们每一个家庭的财富安全。开始详细解读前，想请大家动动手指，给视频点个赞，或在评论区打个招呼，写上财富安全。如果您的一次刷到我，觉得我说的话有帮助，别忘了点个订阅。咱们岁月安心站就是用最通俗的大白话，帮大家看清生活中的各种政策和风险，帮您避坑，守护好您的血汗钱。好，咱们言归正传。不知道大家最近有没有从新闻里，或者从在美国的亲戚朋友那里听到一些风声，感觉现在美国那边对钱的监管严得跟什么似的。比如说，您可能听人提过，现在去银行存点现金，柜员问东问西问个没完，动不动就要填表申报。或者听说有人从国内给这边的子女汇了点钱，结果账户就被锁了，要提供一堆证明材料才能解开。这些事情其实都和今天要说的这个大新规息息相关。您可能会觉得这是不是太夸张了？我自己的钱，我想怎么存就怎么存，想怎么赚就怎么赚，美国银行凭什么管我？我告诉您，这根本不是什么夸张的传闻，而是全球范围内打击洗钱、恐怖主义融资和逃税漏税浪潮下的必然举措。美国作为全球金融中心，它的监管力度只会越来越大。尤其是2026年4月1号之后，一大批新规将正式落地执行，对个人银行账户的审查将严格到前所未有的程度。那些你以为安安静静躺在账户里的数字，虽然看着还是您的钱，但一旦触发新规红线，账户被冻结、被罚款，这些数字就真的变成了看得见摸不着的泡影。银行不收，自己取不出，甚至连转走都做不到。他们为什么要这么做呢？核心目的有2个，第一是合规，第二是透明。从合规角度说，美国政府要通过银行系统掌握每一笔资金的流向，特别是跨境资金，要彻底掐断非法资金的通道。以前那些模棱两可的灰色地带，现在全都要被照亮。从透明角度说，就是要让每个人的税务情况、资金来源都变得清清楚楚，容不得半点隐瞒。说白了，这就是一次全球个人金融资产的大起底和大审查。但这个审查过程对于不了解信息、没有及时调整自己金融习惯的普通老百姓来说，就蕴含着巨大的财产风险。而且更可怕的是，这种审查往往是秋后算账。您过去几年习以为常的操作，可能在今天看来就是严重的违规，一旦被系统翻出来，等待您的就是巨额的罚单，甚至是刑事起诉。到那时，您面对的就不是简单的银行服务费涨价的问题，而是一系列的调查、盘问和法律诉讼，您的钱、您的自由都可能受到威胁。所以说，这不仅仅是钱会不会贬值的问题，这是您的钱还到底能不能保住，您的人还安不安全的问题。它关系到您资产的合法性和您个人的财务安全，是家庭幸福安稳的底线。那么我们怎么知道自己平时的操作安不安全，属不属于那5种即将面临重罚的高危行为呢？我们又该如何提前调整，保护自己的财产不受损失呢？其实监管机构和银行早就有相关的法规和提示，
但是很多人，尤其是我们海外华人，由于语言障碍、信息渠道不畅，或者单纯觉得麻烦，从来就没有主动去了解和注意过。大家现在就可以静下心来想一想，或者把您的银行记录拿出来翻一翻。今天就手把手教您如何像专业的合规官一样，快速识别出那5种绝对不能碰的高危操作。请大家记住这5个关键场景，它们就是您银行账户的安全红线。第一个高危操作，也是最容易被华人踩中的雷区，叫化整为零式存款或者取款。这在金融监管上有个专门的名词，叫结构化交易，目的就是为了规避申报。根据美国银行保密法的规定，凡是超过1万美元的现金交易，银行都必须自动向联邦监管机构提交现金交易报告。这本意是为了监控大额可疑资金的流动，但有些人不知道这个规定，或者知道了想钻空子，觉得那我分几次存，每次都存个9000，不就不用申报了吗？大错特错。这种故意拆分存款，试图逃避监管的行为，在银行系统里会被自动标记为结构化交易，是严重的违法行为，甚至可以构成刑事犯罪。一旦被系统识别，银行有权直接关闭你的账户，并将你列入黑名单。今后你再想在任何一家美国银行开户，都会变得极其困难。哪怕你每次存的都是合法的钱，哪怕金额不大，只要触发了结构化的警报，后果都非常严重。第二个高危操作是说不清楚来源的大额现金存款。刚才说了，超过1万要申报，但新规之下，就算你老老实实申报了，银行还会问一个更深入的问题：你这笔钱具体是从哪儿来的？如果你说是做生意挣的，那你的生意在哪儿？有没有营业执照？有没有对应的进货单、销售记录？如果你说是父母给的，那父母在哪儿？有没有赠与证明？他们是怎么把这笔钱给你的？以前可能你说一句这是我攒的就过去了，但从2026年4月开始，银行有责任也有义务对你的资金来源进行穿透式核查，也就是所谓的了解你的客户原则。如果你无法提供清晰、可信的资金来源证明，哪怕你存的是1万块，银行也有权拒绝你的存款，甚至把你标记为高风险客户。特别是对于留学生、新移民或者非美国居民，如果你的账户里突然出现一笔与你平时消费水平不符的大额现金，或者频繁有来自海外的、没有合理备注的汇款，银行的风控系统立刻就会亮起红灯。第三个高危操作是境外账户藏着不报，这个主要是针对美国税务居民，包括公民、绿卡持有人以及在美国居住满一定天数的人。如果您在海外，比如在中国、香港或者其他国家有银行账户、股票账户、基金账户，只要这些账户里所有钱加起来，在1年中的任何一天，哪怕只有1天，总额超过了1万美元，您就必须向美国财政部申报，填一个叫外国银行和金融账户报告的表格，也就是我们常说的 FBA。很多人觉得我在国内的账户，美国税务局怎么可能知道？我悄悄藏着，不说谁知道。我告诉您，他们知道。现在全球已经有超过110个国家跟美国签署了 FATCA 协议，也就是海外账户税收合规法案。这些国家的金融机构会把美国税务居民的账户信息自动交换给美国国税局。你藏不住的，一旦被查出来你没申报，罚金是惊人的。对于非故意的漏报，罚金可以高达每年16000多美元。如果被认定为故意隐瞒，罚金更是会飙升到账户余额的 50%， 或者每年165000美元，哪个高取哪个，甚至可能面临刑事起诉。第四个高危操作是个人账户收公司款，这个很多做小生意、做跨境电商或者接私活的朋友要特别注意。为了方便，有些人会用自己个人的支票账户或者储蓄账户来收公司业务的款项，然后再用这个账户去支付各种开销。这在银行看来是严重的账户混用行为。个人账户是用来处理个人收支的，比如工资、房租、日常消费，而商业活动无论大小都应该使用专门的商业账户。一旦银行发现你的个人账户频繁有规律性的商业收入进账，他们就会怀疑你是在用个人账户从事商业活动，以此规避公司应尽的税务和监管责任。
这不仅会导致你的个人账户被强制关闭，还可能引来税务局对你个人和公司税务状况的全面审计。到时候不仅要补交税款和罚款，甚至可能因为洗钱的嫌疑给自己惹上更大的麻烦。第5个高危操作是住址乱填或者乱用地址。当初开户的时候，您用的是哪个地址？是租用的邮箱？是朋友家的地址？还是酒店地址？以前有些银行对地址查得不严，有个通信地址就行。但从2026年开始，地址证明将成为 KYC 核验中非常关键的一环。银行会要求你提供近3个月内的能证明你实际居住在此的水电煤气账单、网络账单，或者有你名字的租房合同、虚拟地址、商业邮箱等，这些统统不行。如果你的地址证明和你在银行系统里留的地址不一致，或者银行发现你留的地址是一个商业中心而不是居民区，你的账户很可能就会被暂时冻结，直到你提供出真实有效的地址证明为止。特别是对于非美国居民，银行对地址真实性的核查会更加严格。这5条红线，每一条都关乎您账户的生死存亡。您可能觉得自己是无心的，但在银行和监管机构的眼里，这些行为都跟洗钱、逃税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那么，面对如此严厉的新规，我们该怎么办？第一步不是慌张，而是彻底的自我审查和习惯调整。接下来就手把手地教大家怎么去操作这2个最核心的步骤：全面体检和行为纠偏。大家可以跟着我一步一步来。不管您是在美国生活，还是只是有美国账户的海外华人，处理的原则都是相通的。第一步，给您的银行账户做一次彻底的合规体检，找一个安静的时间，登录您的网上银行，把过去至少1年的账单都下载下来，仔细看一看。重点看什么？看您的现金存取记录有没有频繁的小额存取，看您的汇款记录有没有规律性的来源不明的境外汇款，看您的账户类型有没有用个人账户收取过看起来像是商业收入的款项，看您的个人信息，特别是地址，是不是准确有效，能不能提供出对应的账单证明。对于您在海外的账户，也要开始整理和盘点了。看看这些账户过去1年的最高余额有没有超过1万美元的限额。第二步，调整您的金融行为，改掉那些习以为常的坏习惯。这就像给家里做一次彻底的财务消防检查，把隐患找出来，并用正确的方法排除掉。如果您有现金要存，就大大方方的一次性存，超过1万就配合银行填表申报，千万不要自作聪明的拆分。如果您有境外汇款，不管是汇入还是汇出，都要保留好能证明资金来源和用途的材料，比如亲属关系证明、赠与证明、工资单、完税证明等等。如果您有海外账户，一定要咨询专业的税务师，看自己是否需要补报 FBAR。很多情况都可以通过简化申报程序来补救，虽然可能要交点罚款，但比日后被查出来要好得多。如果您有副业或者生意，赶紧去银行开一个专门的商业账户，把个人账户和公司账户彻底分开，这是保护你个人资产最基础也是最重要的一步。最后，确保您银行账户上的地址是您真实居住且能开出账单的地址。如果有变动，得一时间去银行更新。完成了自我审查和行为调整，我们就进入了最关键的一步：如何让自己的资产长期处于安全合规的状态。第3步，养成主动申报、透明为上的长期习惯。未来的金融世界，透明是唯一的出路。不要觉得申报麻烦，也不要存有侥幸心理。对于所有可能触及监管红线的事项，比如大额现金、海外账户、赠与收入，主动向专业人士咨询，主动向相关机构申报，才是成本最低、风险最小的方式。第4步，为自己的资产留痕。凡是跟钱有关的，都要留下痕迹。汇款时的备注尽量写清楚用途，比如父母赠与、工资收入、重要的资金往来，最好能有简单的书面协议或者邮件确认。这些痕迹在关键时刻就是你能证明自己清白的唯一证据。第5步，分散风险，不要把所有鸡蛋放在一个篮子里。虽然我们今天讲的是美国银行账户的安全，但这其实也提醒我们，任何一个单一的金融系统都存在政策风险。
在合规的前提下，可以考虑资产的多元化配置，比如在不同的国家、不同的银行开设账户，或者配置一些其他形式的资产。但所有这些操作的前提都必须是合法合规的。完成了这几步，咱们基本上就把家庭金融资产的雷给排掉了。当然，除了处理现有的账户和习惯，咱们对未来和国际金融系统打交道的方式也要有一个全新的认识。给大伙儿几点建议：第一，拥抱透明，拒绝侥幸，不要试图用任何方式去规避监管。现代金融系统的监测网络，从 AI 大数据分析到跨国信息交换，其复杂程度远超我们想象。任何异常的、刻意的、试图隐藏的交易模式，反而会触发更严格的审查。第二，把合规当成一种成本。虽然请会计师、税务师要花钱，了解这些法规要花时间，但这笔钱和时间跟未来可能面临的巨额罚单和法律诉讼相比，绝对是微不足道的投资。第三，对于敏感话题和金融决策，多咨询专业人士。既然咱们知道金融政策会变化，那咱们就得学着更精明。如果您对家里的跨境资产、税务申报有任何疑问，或者听到类似银行账户被动的消息感到不安，不要自己瞎猜，更不要听信小道谣言，最好咨询一下您信任的会计师、律师，或者关注像岁月安心站这样提供靠谱信息分析的频道。咱们这不是瞎操心，这是在用知识武装自己，保护辛苦积累的财富。最后，朋友们，全球化带来了资产配置的便利，但也伴随着监管的全面收紧。华人家庭普遍重视储蓄，但也常因信息差和传统习惯，不经意间踩中金融红线。尤其2026年4月1日这个节点，标志着银行账户监管进入全新时代。家里有人在美国或有美国账户的，建议尽快把今天讲的5点对照检查一遍，特别是有老人或子女在国外的家庭，子女与父母间应主动沟通汇款和账户情况，互相提醒，避免因信息不对称让孩子在海外的账户出问题。我们无法改变日益趋严的全球金融监管，却可以通过主动学习规避风险，让金融行为适应这个透明化新时代。及时纠正不良习惯，主动拥抱合规，正是守护家庭财富防火墙最重要的一步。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如果您觉得陈海霞说的在理，觉得这个视频可能为您避免了潜在损失，请您点个赞，点个订阅，再把视频转发给身边可能有美国账户或有家人在国外的亲友，让我们一起行动起来，把可能引爆的金融地雷一个个排除掉，让血汗钱安安稳稳待在该待的地方。守护我们的财富，就是守护家人的生活，守护未来的安全感。如果在操作中遇到问题，欢迎评论区留言。有空时我一定会尽力查看并提供建议。咱们岁月安心站不仅分享知识，更是一个互帮互助的平台。大家互通有无，一起把日子过得更明白、更安全。感谢收看，我是陈海霞，咱们下期再见。